您好，顾老板。哎，您得开这边来，这地儿全有人儿。这也有，这也有。对他们出去玩了，下午要回来。他们停在哪里呢？啊，停这儿。您把车开过来，您就停这儿就行。其他就没位置了。对，里边没有位置了。哦。嗯。草地上呢也能搭的了，应该是。啊？那个草地呢，前面草地可以啊。也可以的。啊。但是，我是觉得这儿应该比草地那儿好一点。您要觉得那儿强的话，您就路口没关系的吧？啊？这个在路口没有关系的吧？没关系啊。没关系的啊。对啊，这也是停车位啊。因为我后边想放一个那个车尾帐。啊，车尾帐是吧？距离够不够？够了，你把行李停开啊。对。我就这样停的，停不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您那车尾帐多大呀？啊。我怕就是我停的太靠外面，就影响，不是有车进。对，它有车进出，可能会有一点影响。对，主要是您那车尾帐多大？而且没有这么大，我这个车尾帐差不多2米啊。这里到这里2米啊。对，那应该差不多了，这个距离。收费呢，跟那个收费一样的吗？一样的，都是30。一天。对，30一天。然后水电呢？水是直接打开就用，然后电是扫码，但是这个位置上没有电。那我不行，我电的。对。最好是有个电。对。您要是有什么小移动电源呀，或者啥的？移动电源，我怕电不够。那您不够，您跟着充那很方便呀。哦。是不是？您比如您用完了之后，您再把移动电源往那一放，您再把移动电源充满，那个是可以，是吧？对呀。这也可以。那是没问题。那个我扫码的，直接人家在用，我直接再去扫码，还是什么情况？不，他有不用的，找那个就是电表红着灯的，人家没有用的。可以的。对。哦，那行。对。那行。这个晚上也没灯的。有灯，这也串灯。不是特别亮，但是能看到人。哦，那行。您住几天呀？我不一定，今天是肯定待在这儿的呢。啊。然后明天的话，看这个附近周边有啥玩的呢？附近没啥玩的，这边就是大学城，在这儿要是长期生活是方便的。但是您说旅游景点是没有。没有，啥也没有。对。明天我估计也不会走，明天休息一下。因为就是最头刚才要打电话那个大哥，他是明天后天他就走了。那个地方就能接到电，但是这地方没有电。对。那边有洗手间的在哪边？洗手间这个第一个小木屋。在小木屋。这边也有公厕，但是这公厕有钓鱼的啥，经常去，卫生就没有咱们自己弄的保持的好。在这个小木屋里面是吧？对。水嘛就在。水就在这儿。那我们先住2天。行。行。你这个是我也是网上看，你这个还能长包了是吧？你这个。对。能长包。你看这个围着，这个就是年租，一下租1年。他就待这不走了。对。也挺好的。那我刚才听那大哥讲，那个2个车出去玩了，他这个玩。他们去市里边去斗南花市玩去了，因为他们2个全是月租，他住的时间比较长。什么情况？然后有啥事就对，您就直接微信跟我说就行。您比如需要附近超市啊、快递啊，您这快递要京东顺丰，他就给这送到这儿。可以送到这里的。对呀，这不就京东的吗？然后要是你点外卖，他也能送到这儿。然后超市离这2公里。这样。好的。对。行。你这个附近呢有啥？比如说走看看啊，景色。那您就从咱们院里边您转过去都得。整个这一片院。对，都要半个小时。对，这个这边有大棚，种各种各样蔬菜，然后水果现在没有了，过季了都。要不然咱们院里边是有6、7种水果的。然后还有5个鱼塘，这下边就能钓鱼。然后这边这坑钓鱼，搜一下。60块钱1天，然后钓完之后能拿走4斤，那样。拿4斤。对他，您要买让他给捞的话是201公斤，就相当于拿走2公斤嘛。晚上没事，吵不吵的这条路？这儿晚上没人，这属于咱们自己的路。从那边您一右转进来石子路就是咱们自己的了。从这儿到出门就得对。从这儿到出门就得有1公里。那样。行，好的。对，然后您要是出去不想开车的话，那边还有电瓶车，
直接那蓝布上有二维码，一扫码就能骑出去。哎呀，这儿，对，哦，那太好了，行啊，4台都行。这个不是，这个是人家钓鱼骑过来的，估计。就要轻一对点的是吧？对，它的续航里程有180公里。您去一趟市里再回来就没有问题。那样，菜场呢？这附近有吗？2公里，我给您发过去。超市、早市和农贸市场在一起。我给您发一个超市的，您跟超市那个大门那儿往下走一 L 路，两边全是卖菜的。哦，再往下走就是叫龙宝农贸市场。农贸市场里边也有一个超市，是那样。行啊，附近生活特别方便。你发给我，好的。对啊，这常住的人肯定要这个。对。其实常住对于这景点就需求不大了，你不能天天去是吧？主要就是生活方便。要是旅居，我们还是走去旅居。对，住2天就走。对。